这样子我走不过去，我的身材是有什么问题啊？徐海乐脚有问题，前少眼睛有问题，然后乌老身材有问题就对了。啊！就会不要激动了。物质男，你的大头照你要用那一张吗 ？Hello。什么星耀？啊啊！我抓住你了，前少，用力。哎呦，你跟芭蕾舞女鬼玩得多激烈，还喷满手。你手怎么了？那边那边，沾到一点脏东西了。寻找海乐，为什么我的小胡子变成金光璀璨了？为什么？我要这东西干嘛啦？小胡子，一只超可爱的狗狗。哇，可以代言品客了。啊，你上我这里去啊？飞楼，你一定知道我是光头，你来送的哦。伤害不高，但侮辱性极强。为什么乌老师跟臭男生搭档？你在一脸不甘愿什么啦？跟男生搭档我也很不愿意啦。祷告什么啦？我绝对不会对你怎么样，好不好？是啊，要解谜。我看有。卖给我祷告啊啦！有时间在祷告，不会帮忙解谜哦。一直盯着我求，他求什么啦 ？Oh hell no！ 哎，乌老，这里也有门，但是开不了。啊，这开关那么显眼，你眼睛是有什么问题啦？这位学长，你眼睛需要镭射是不是？啊！上面是，那是鬼呀！Bye, have a great time. 是不是跟中间的控制台有关？现在开不了。哦，我还想办法让它两个灯都亮就对了。把手在另一侧，这样子我走不过去。我的身材是有什么问题啊？徐海乐脚有问题，前少眼睛有问题，然后乌老身材有问题就对了。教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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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要激动了，墙都被打破了。学长，教官，为什么乌老跑那么慢呢？给你好亏哦！什么动？你当没教官了？没有！教官，死路，教官不要！体罚呀！我不跑，我等你啊！你教官，把门都开了。你们兄弟那么教官？我靠！教官是目前遇过最猛的鬼啊！我钻过来了，哈哈！不会把教官破起来？你当没教官了？看我教官真的会破起来？
没啦，教官，教官哦，啊，开关还是在哪？阿郎哎，同学们，你太好了。不是啊，教官你在哪？教官，教官，哦，来来来，教官教官，你别动啊，教官，这么激动对血压不好哦。教官学花龟盖啦，看来还有一个要关。刚死路死路，教官教官教官，这个，哈哈，哈哈哈哈，老回来哪个边串呢？欸？哦 shit！ 喂！你当别笑光了！我知了我知了，你讲过啊啦！教官教官，莫激动啊教官。啊，找到找到！哇！哈哈哈哈！哎呀！哇！哈哈，教官哦！来来，等我一下等。哈哈。中了吼！给给给，蒙在度，蒙在度，哈哈，来去哈，老伙仔人，哈哈，滚起来！教官，跟随前哨。哎，你不知道恐怖片自己乱跑的都是会领便当的吗？情人节，醒来！疯了！等一下，这是就是我做的吗？的。什么？啊哈哈哈哈！啊哈哈哈哈！啊！又是这个灵骨堡了！啊啊！耶耶耶耶！哎哎呀！全仗我自己不见了！情人节。完了完了，哎，我没有后援灯哎！对对对，我怎么打转过？啊啊！我靠我靠！啊啊！不要啊！做一个梗！啊！对对对，哎哎哎，这样是很好玩呀！啊，对对，耶耶，黑猫！哇！哦哦，可以蒙！哇，哈哈，那一只，我靠，还跑太快了吧！好啦，我转下袂使行啦。哎哎哎哎，为什么？啊哈哈，我的光头！哈哈哈，干嘛一直敲我的光头？我不是光头王。好啦好啦，你好啦。不是啊，这边是在要走哪？哦啊，来不及，没看到符。我不是光头王。啊！哎呀！乌拉，解伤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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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的手跟脚怎么变这样？他跟芭蕾舞女鬼玩很大。我没事，我很好。没时间了。哎呀，一人分一个，快走啊！这边。那你们先进去，我来关门。你们先，什么时候还要动一段？啊啊啊！啊！浅少，浅少呢？啊！啊！所以我现在是左右为婆了吗？我知道你现在心里很乱，也很冲动，很想帮那个男生报仇。啊，字幕错了。快点，快点！
不是、啊、那我会被丢出来了，难怪我想说他到底怎么来这里的。同学，同学，你快点莫走哎、欸！哦，哦，只是盖个大人馆，里面可以盖成这样。Magic， 这就是最后的方法。颜书文已经不是阳间能处理的东西了。对，所以要怎样？反正就是开门把颜书文丢进去就对了啦。我跟你一起把门打开。那然后呢？千万记住，你要把灯拿好。无论发生什么事都不要放开。那教官，你有瞬间教吗？赶紧哎，已经看到你了啦，还装，赶紧求。哦哦，还更好啊啊！是油灯可以消灭小鬼。哦吼，哈哈，安怎麼啦？家里哟，赶紧求哎，谢谢。真的是你啦，也变态。啊，买啦买啦，救一个狗。救一个狗，救一个狗，救一个狗！啊，这个这个，哇！哎，哎，救一个狗没见，那边还有一个。哎哎哎哎哎，耶！我还到底还有哪里的符没有撕啊？那边也撕啊！哎哎，要搞！啊啊！哇、哦，还好对哦，电灯有一次。啊，这里这里这里的。哈哈，取得法器。这刚刚是把揪呢，哦，真的是把揪了，谛听之眼。哦，这场景不错哎、欸。我在看场景啊，注意哥哥啊，喂，等会，等会。哦哦哦，哈哈，笑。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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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林大家有钱，你去买买，啊靠，靠靠靠！我电话呀！啊，不要死呀！我靠，靠靠靠靠靠！你刚刚你嘛行伤紧来吧？给给给给给！啊啊啊啊啊啊！我要电灯，我要电灯！地方对路痴真的很不友善呢，认错路，哎哎哎哎哎哎哎，是被绑起啊哟！给给给给开！啊！什么烂桥？哎呦，棺材板呢？然后我开棺材板，这是谁？这是颜书文的心脏。哦，哈哈。把你的心中恶气，看你会知偌畅心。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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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严大建筑师，你不止桌子搞不定，连个棺材，连你自己的棺材都搞不定哦！哦，那我头有点晕，再绕一圈就好了啊！来听啊！哦哦哦哦哦，你很清楚呢。要放弃啊啦，哥哥，莫阁想啊啦。快，快离开这。哦，来去啊，哥哥。啊啊，莫莫鬼，莫鬼，小兔马蹄。哈哈，来去啊。哦，开启混沌之门。这位教官，您不是说要跟我一起开门吗？结果只有我被追得狗狗脸，您都干什么去了？啊，资深的下巴，目睭，心中，
哈哈。哦哦，你们的门是 ROG 的哈，电竞这么亮。结束了吗？终于啊！哎呀，教官，你到底是出来干什么的？现在是你要被吸进去了吧？哦，给给给！哦啊啊啊！再回来，再回来，严变态，来踢他！我不要坚持了，好不好？这位是狗狗。怎么办？门还没有关。所以呢，教官，您快想想办法，不然我不知道你来干嘛的。这种事还是交给大人吧。可是教官，你还年轻呢，还有大好的前程。不确定呢，等您投胎转世再相遇时，我能不能存到买房投期款都不知道。有这护缘灯，我们就不会迷路了。教官，教官，不行啊，这种剧情我受不了啊，教官。你要好好的哦。教官，说你真的会害我。你有这么脏啊！我之前都没发现，刚刚还那么感人，然后现在你在干什么、啊，教官？把我的眼泪还来。最后感谢各位观看，喜欢本片也别忘了订阅、按赞、留言说你喜欢哪一位女鬼。还有感谢大宇资讯、星宇互动娱乐、闪光赞助本系列播出，以及一直默默支持我的头号狼兄弟们。感谢你们，那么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喽！嚯、哦，这次剧情真的不错啊，所以不要以为是我爱哭啊。教官啊！